大家好，欢迎收看我们这一期的节目，我是纯子。今天呢，我们是很高兴的请到了来自药材证券的事务总监郭思志郭先生来我们分析一下今天的大盘走势。郭老师你好。你好。那首先呢，来跟大家跟进一下截止到目前为止港股的具体表现了。那么截至目前呢，恒指是跌173点，是报在21447点的。那么国际指数呢也是下跌，跌140点，那么目前是报在9108点。那么郭老师，我们首先来看一条新闻啊。那么这个新闻上就表示呢，说欧洲钢铁工业联盟啊是发表了这个季度的展望报告，那么就预料今年欧盟的钢铁市场的前景啊是非常的暗淡的。那么欧洲钢铁消费呢将会有一个非常迟滞的状况出现，那么也是因为该行业呢这个有很高的库存啊，同时呢也是面临着来自中国的这样一些廉价进口钢铁增加的这样一个威胁。那么再来看一下中国方面了，那么中国的这个钢铁产业的产能啊是4亿吨，那么比欧盟一年的钢铁需求是整整的高出一倍啊。那我们来关注一下今天的钢铁和水泥股份了，都是受到估压比较大。那么比如说像鞍钢股份啊，347的鞍钢股份今天是下跌5.8%，是报在4块。那么914的安徽海螺水泥呢是报在20.8块，是跌3.7%。那么323的马鞍山钢铁呢是跌4%，是报在1.76块。那么郭老师，你看这样今天的这样一个大跌的状况，你对整个板块的前景是怎么看的呢？还是看得比较淡，因为那个基本因素根本没有改变。当然，中央政府是有一些政策出来去解决这个产能过剩的那个情况，可是现在。那个钢材的产能过剩不是中国里边见到，印度也是这样子，欧洲也是这样子，等于说环球的需求基本上是一直的走低的，可是那个产能就没有减少，所以变成来说供过于求的情况根本没改变。未来一段比较长的时间，我想这个情况还是不断的出现的，到最后就要看看譬如来坐船一些基建到底用钢的情况能不能够增加一点点。可是说到这一点，我又要补充一句，现在像航运股也是运力也是过剩的，等于说新的船要是去做的话，恐怕暂时来说还是不是时候。另外再看那个基建，当然像国内的基建很多都是在不断的进行的，可是从跟几年前那个需求不断增加来说，根本不能够相提并论。现在这一分钟，在未来一点长的时间，我想这个产能过剩的情况，暂时来说真的是没办法改变。对于一些钢材的相关的股份，最近一个反弹来说，只能说由于高台下来已经下调了不少，基本上是超卖，还有中央政策也已经推出来了，希望把这个情况稍微改善，可是由于那个需求还是不明，所以就是有政策扶持，顶多就是成为一个股份反弹的借口而已。说到底也要看那个基本因素，现在看起来这个情况，我想起码未来一年多的时间基本上是不会改变的，所以对几家钢材股，鞍钢啊、马钢啊、重钢这些呢，我都看得比较保守。看来整个行业的基本因素还是没有改变，所以郭老师对他的看法还是相当保守的。那么看完这个呢，也是来看一下今天领跌蓝筹的呢，就是这个澳门的博彩股份了。那么他今天呢都是跑输大市的这样一个状况。那么金沙中国公布的这个首季业绩也是非常令这个大家失望的，那么今天的股价呢是继续的下跌，那么目前呢是报在28.1块，是下跌3.2%，那么盘中呢是创下了27.65块的这样的一个月新低。那么再来看银河娱乐呢，也是下跌2.8%，目前呢是报在27.5块。那郭老师，豪赌股你之前也说过它最差的时间呢是已经过去了，那么现在它的这个股价有所回调，那么对于一些投资者可能会在这个时候说想趁低买入一些股份来博它之后的这样一个反弹，那么郭老师你是怎么看的呢？反弹已经过了，像金沙从20.75块到这个浪的高位32.35块，你想想看，已经超过50%了。当然，博彩的那个不景气，最坏最差的那一分钟，可能是已经过去了，可是那个复苏的部分还是比较慢，内地反弹反复，而且那个营销的环境是不断的变差，
还有股票下调带来的负财富效应，这些都会亏欠那个消费者，也亏欠那个到澳门博彩的那个人数的。当然去澳门旅游的人还是不少，可是跟以前不同，以前是带了很多现金到澳门去做一个赌博彩的，可是现在这个情况已经不在了。我们看看以前贵宾厅基本上是很大的那个现金流的，可是现在很多贵宾厅已经关掉了，反而就是大堂的还是有不少的，不过注码是比较少。澳门的博彩股除了博彩的税收之外，我知道还有房租，还有吃的，还有花的，还有零售，这些都有很稳定的现金流，可是最大最大的一部分基本上是来自那个博彩的税收，可是这方面暂时来说也不会太快的复苏，只是过去股价跌得太厉害，出现了一个严重的跷卖，所以变成来说只要那个博彩的税收不断的下往下走的情况稍微稳定下来，就给你一个感觉啊，最坏的时间已经过去了，那就出现一个反弹，就是这个原因。反弹的幅度基本上超过50%，我想已经足够的了，未来一段时间恐怕股价还会进入反复的，所以变成来说大家要是要冒进去的话，我想最好还是等等。再说一句，五月是穷，六月是绝，要不要等还要看看你自己。看来虽然最快的时间已经过去了，但是不代表现在是最好的时间啊。那么接下来呢，再来看一下这个深港两地啊，目前对这个深港通推出的这个时间呢，目前真的是讨论的是越来越多了。而且呢，深交所的高层也好，是港交所的高层也好呢，目前也是频频的对媒体，就是对这个深交所的这样一些新闻呢，是做出回应。但是呢，它的开通时间呢，虽然说还是一个保密的状况，但是好像感觉它的这样一些进度呢，已经非常的在细化了。那么相应的一些股份呢，比如说港交所和一些一系列的这样一些券商股份呢，就会成为大家最近部署的一个重点了。那么再来看一下388的港交所，今天的这个股价是逆势的上升啊。那么目前呢是上涨1.9%，是报在205块的。那么关老师，对于现阶段来说，你觉得应该怎么样的去部署388的港交所，或者是一系列的一些这个券商的股份呢？首先要看看，又是说那个深港通真的是在不知什么时候，譬如来5月、6月、7月份开通的话，大家有想一想会不会带来很大很大的刺激呢？其实来说我想不会的，尤其是内地的股市经过大幅度的下调，出现一个很大的负财富效应。当然现在来说到底什么时候推出来没有人知道，变成来说这个就成为一些投机性的追捧的借口了，尤其是在高台沽空的，现在看起来200块钱已经过了，他就一定会回补的了。要是说286、280、240沽空香港交易所的，现在其实账面上已经赚了20%到30%。当然，早一个阶段160、170块钱的时候是赚的更加多。现在看起来，还有一点就是。由于股价过去跌得比较厉害，所以出现一个比较明显的反弹。可是有没有想过，从160块钱到现在205块钱左右水平，已经回升了差不多45块钱。相对那个160块钱来说，等于说已经反弹了25%了。要是说现在去冒进去的话，要考虑一个因素，当然股价暂时可能有机会再进一步往上推。可是一旦出现什么事情，出现一个反复而回调的话，其中的风险是会比较高的。现在看起来要是定下一个止蚀的位置，冒进去买一点点问题当然是不大。初步看起来我觉得就是200块钱应该可以暂时定下止蚀在200块钱，股价一天在200块钱以上就往上看，可以210块钱问题不大。可是一旦跌穿了200块钱的话，真的要考虑把它止蚀还是怎么样，毕竟累积的升幅也不少了。说到底现在要看市盈率，也有看那个成交金额，香港交易所的市盈率是30倍，其实来说一点都不算便宜。还有到目前为止的成交，今天来说还是500多个亿，其实这几个月下来成交金额一直都不足够的，当然股价走得太快就有一点的回调的风险，这方面大家要小心。
好的，感谢郭老师给我们做出的详尽分析了，希望郭老师的分析呢是可以帮助到大家的。那郭老师，之前我们所涉及到的股份您是有持有的吗？没有的。好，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会。